大家好，欢迎收看股海飞扬。那么台北股市今天最后的继续收涨，最后呢涨了124点。好，那等一下我们针对大盘的部分会做一个详细的再做一个说明。好，那这两天其实都是很重要的位置了，反正你就是你看不看得懂，那你看得懂你自己知道那个节奏你该怎么去拿捏。好，那你看得懂那个股你要抓什么样的标的来操作你也会很清楚。好，所以今天尽管大盘在那边震荡，最后涨了124点，可是你仔细去看内容，你会发现其实很多人在今天感受到的是什么？有些标的其实已经在转弱，好，甚至有些标的最近这几天比较热一点的标的，今天已经先杀下去了，甚至有些标的今天是涨停板打开之后一路向下杀。这样的气氛之下，涨124点，因为它就涨一个台积电嘛。好，那这一波我也讲了，如果你不知道买什么，你就买台积电嘛。所以到今天已经快400块了，我相信你买台积电，你绝对都赚钱的啦。好，那这是、一个之前跟各位提醒过的问题。好，那现在问题来了，那你今天走出这样的格局代表什么？你待会从指标的走法，你发现其实还蛮奇妙的。好，其实就是我已经跟你预告过了。好，这两天你要格外的去留意。好，那这一波的第一个目标，我们在10月27号。10月27号这一天，我们针对大家权指数这一波上来的一个第一个目标，我们先画这一条线过去，大概在13200到13221之间嘛。好，那有没有来呢？那到昨天，好，就这样一路规划，一路规划，这个我就不再赘述了。好，一路规划，那有没有来？走到昨天，他来了。好，那到昨天，我们最后规划会到这条线是第一个目标。他来了，好，那来了之后呢？昨天我讲过了，已经进入一个比较尴尬的位置了。尽管是大涨的，昨天涨197点，可是问题是关键在于指标，我已经讲过了。现在指标在做什么？指标在做的动作是前几天已经先提醒你喽。啊，为什么这个位置你自己要去留意一下操作上的一个节奏，就是指标会上来，好，上来做什么？上来其实是要测试这个第二上升线了，就是已经支撑被跌破了嘛，跌破上来就是压力，好，所以它如何抗这个压力？那要上来抗压代表什么？代表指数会怎么样？指数会涨嘛，涨上来抗压力怎么抗嘛？对不对？好，那怎么抗呢？到这一天，到昨天上来了，来到我们的目标到了，好，目标到了，指标呢也来到了，有没有？指标也来到这个目标压力了，那接下来呢？过去还是下来，对不对？所以昨天尴不尴尬？昨天是很尴尬的一天。好，那今天你说今天又涨了，对，所以我们就看喽，你要看喽。昨天是这样，那你今天又涨，应该过去啦，对不对？那你今天如果再涨，不就应该过去了？那就放心了嘛，是不是？今天再涨，那指标有没有过去？我们带进喽。它就是不过去，所以你能够说它站上重新收复了压这个姿势压力吗？跌破之后变压力嘛？那我上来啦，那请问你过去了吗？奇怪，那我今天 K 棒继续上对啊，但是你过去了吗？没有所以代表什么？所以往往啦，走出这种格局的时候啊，你要提防什么？一根就杀下来了，好，那你这一根杀下来，那代表上面要怎么走？上面会怎么走？就下来休息嘛。那所以不管你是什么时候休息，代表什么？代表我已经跟你讲过了嘛，这个就是第一目标区嘛。你都来了第一目标区了，指标又没有告诉你我直接上去，你上去我不要上去啊。所以你要怎么讲？你要怎么做？你心里要有留有什么？要有留有风险意识哦，对不对？所以当你看到今天的行情的时候，台积电在涨，把指数带上来，可是很多的个股最近热门的纷纷一个一个在中盘过后向下杀，向下杀，向下杀，甚至有些标的还重挫，你不禁会怀疑说，是不是这些热门的标的一定有一些比较大咖，或者是市场一些地方的主力在里面嘛，对不对？会不会他们先跑了一趟？那你不禁怀疑，那你们为什么要先跑一趟？是不是你们想要避什么东西？还是你们看到什么风险可能会发生，不确定因素要发生，所以你们先避一避？所以
当这些比较热门的标的我都不点名啊，就是最近比较热门的标的纷纷在中盘过后开始向下杀的时候，你知道你可是指数还是稳稳大涨100多点啊，那是因为台积电啊，对不对？那是因为台积电这一波我已经跟你讲过，如果你不会做没关系。指数还没上来哦，指数还没有上来之前，我就说什么？我说如果你不会做啊，就台积电就低阶就好了嘛。那从台积电低阶到今天已经快400了，你有跟我讲照着去做台积电低阶的，你绝对都赚钱呐、啊。今天都快400了，怎么会没有赚钱？好，所以好啦，那既然台积电拉起来了，那市场开始有信心了。可是问题是有些标的已经先下去休息了，那问题在哪里？今天的贵买指数。今天贵买指数最后怎么样收跌的？人家贵买今天是一路向下走跌了，只有上市靠的台积电跟几档金融股稍微撑着红盘，对不对？那这里面有没有什么问题？你说老师我看不出什么问题，那没关系，这里有一个问题嘛，是不是？啊，你都过去了，为什么你不过去？你为什么在不就是不过去？所以我说我画第二上升线，我不是给你乱画的，你会发现很奇妙。指标就是不上去，那是不是意味是否意味着它准备先修正下来？如果是，你怎么看？所以现在问题是，我当初就讲过了嘛，那你第一目标去到了，那会不会到第二目标？什么叫第二目标？来，10月17号，加权指数在这一天是10月17号。这一天我就先跟你说，这一波上去，我认为要先过这个高点，最大目标在这里了。10月17号我就说最大目标先看过这个高了。这个高在哪里？就是你现在画面上看到这个高，就是现在讲的第二目标。这一天我就讲了，我认为这一波上去，我最大目标在这一条线了。好，那。第一个目标在这里了，那第一个目标现在已经到了嘛，对不对？那现在到了，问题来了，那到了，结果就出现这种怪异的现象了。那是否意味着我要先拉一根下来？拉一根，如果真的扎一根下来的话，那是否二会不会来啊？会不会来二？所以目前评估了，如果真的这样走，其实不是坏事啊。如果真的先下来了，那再上去，基本上就可以期待再上去的时候。可能就要挑战这个二了，所以二会来真的很重要。二如果都不会来的话，其实行情没有真的转强哦。好，最好就是要过二。当时我讲过为什么了，我就不再赘述了。好，有来看节目都知道了。那既然二那么重要，那到底要不要来？其实是有机会的。怎么机会？机会永远在哪里？机会永远是大家不看好的时候就是机会。现在你都看好，你怎么会对不对？这怎么是机会呢？今天你会看坏吗？不会。那什么时候是看坏的时候？跌的时候你就看坏了。那什么叫跌？这里下来的话，这里只要下来，指数就下来了嘛。那指数下来，这个转折上去，如果这个转折上去成功，那不排除这一段上去会带指数看看能不能够有机会来靠近二了。那这就关键了。所以不排除啦，如果明后天你看到指标下来了，指数下来修正，如果真的这样走。或许它是攻二，要攻二之前的最好机会买点，所以你要这样的看待它，而不是把它看坏。好，再来一次的话，这个转折不排除会是要挑战二的第二目标价之前的最佳买点，杀下来找买点赚钱。好，所以这样的看待它，而后的一个行情，我们目前是暂时这样规划。因此，很多事情我早就先跟你讲了。那你这两天你是不是有去追逐什么标的？你昨天追的股票今天不涨，你今天追的股票可能早盘追完，中盘过后向下杀，已经套牢了，有没有？这两天是什么行情？昨天追的今天不涨了，甚至休息了，已经开始短套了。今天早上追的呢，中盘过后就向下杀了，也套牢了。所以这两天你看到指数继续涨，问题是很多人在这两天居然买股票套牢了。有没有这种现象？你是不是市场遭遇？如果是的话，就是我已经提醒你的。这两天的涨在涨什么？这两天的涨在涨什么？它在回测压力。
你要在一个回撤挑战压力的行情下，积极的去追抢涨上涨跳空大涨的股票，你就要承担这样的风险。所以或许明后天有机会给你低阶，那才是真正最佳机会。所以有时候操作股票，有时候就是不是看眼前的啦，事前的规划真的很重要。你有事前的规划，你就知道，哎，我何时我可以逢高，人家在追，我在获利卖股票，啊，打下来了，人家在看坏的时候，我来逢低捡便宜，一拉上去，我又开始逢高获利卖，我做我的，我们走我们自己的操作节奏，我们一直在持续累积获利，而不是像很多人每天看行情涨就开心，行情跌就说它行情不好，要保守要观望，不是这样做的。哦，观望有观望的原因跟理由，看保守有保守的原因跟理由，看好有看好的原因跟理由，你要告诉我为什么这样看，我都先讲的。哦，对行情来说，你就要先规划好，如果真的有偏差，有误差，赶快调整。行情本来就是如此，你不能永远在讲事后。哦，你不能永远讲事后，那你操不做操作起来绝对会失利，绝对很辛苦。那股票操作呢，我昨天跟你讲了，之前我讲的波段股，然后你们就看随着时间一天天你来验证嘛。好，那验证，然后到昨天我提醒你，我们最近在琢磨的一档标的，我昨天有跟你先讲这档标的有没有，我说你看我们最近琢磨的标的准备从突破后拉回的位置准备要上来了，什么标的等一下我们再讲，我们认为它也有机会走波段。好，那它跟谁一样，我们认为它的形态上面就跟我们做的这个波段是一样的，2468的华金是一样的，有基本面的题材，但这问题是你要什么时候出手，什么时候出手我也讲过了，突破后的拉回找买点嘛，突破后的拉回就向上爬，但就一路向上走，这里有获利入袋一部分，先拿一段嘛，两三根涨停板当然可以先拿一部分，剩余的部分继续报上去，股价继续向上跑，继续涨停，已经慢慢的走一段上去了。好，那这样的话50张已经可以赚到30万了，但还不够，还会再涨，没有结束又跳空大涨，这样50万就累积到30几万。好，跳空大涨带量之后呢，先休息一下，休息之后呢，到11月3号再来一波，再创高，再拉涨停板，再创新高，那这样的话累积你的获利呢就扩大到50万了。所以不知不觉中，你回头一看，已经走了一大波了。这样子一波就赚50万，好，然后呢又拉涨停板，11月7号，昨天又拉涨停。这样子一波，你赚多少？你可以赚到50张60万，100张赚120万。所以波段其实很重要，波段股其实真的很好，一档就可以大赚了，对不对？50张就60万，100张就120万。那昨天讲完之后我跟你说，那其实像他这种的我们最近也有琢磨，其中是哪一档股票，昨天我也讲了，其中就像他的位置就好比当时突破后拉回的位置，我们有去买一档股票是他。那今天呢我们就来探讨这一档股票咯。好，昨天我都先讲了我们在做什么股票，我就先跟你讲我们在做什么股票，那为什么做它，因为它跟华金可以说是很雷同的一个模式啦，就是进入一个波段的起涨位置，所以在上周之前我们就陆续在买进了，买的原因很简单，跟着大户单一起进场。好，那有时候大户单进场的原因就是因为耳后有利多出来嘛，对不对？譬如说最近的利多就是10月营收了嘛。好，那这个这档标的的10月营收创历史新高了。好，哪一档标的呢？哪一档标的呢？我们看一下，昨天5227的利凯，好，那5227的利凯，今天的5227利凯，我们看一下今天走势图，早上就攻到涨停板锁住了，好，同时再创波段新高。来，上周其实上周末就已经偷偷先创短线高的啦。好，我给你看我们上周末的利凯的一个讯息啦。上周五11月4号提前跟进大户单进场嘛，那到隔天呢就创波段新高。上周五偷偷拉起来了，好，然后呢大户单进场的位置，那是不是已经在赚钱了？这上礼拜五偷偷拉起来了，
然后呢，今天11月8号礼拜二，提前跟着大户单进场的5227利凯，他公布10月营收冲上历史新高，而且目前有法人估计在两季之内，单月要么就是单季有机会正式转亏为盈了。所以股价今天怎么样？强攻涨停板，利凯今天涨停。已经跑到这边来了。大户单进场之后找买点，上周五拉起来休息一天，今天又涨停板。你已经拿到这一段了，所以我说你进场一定要跟着大户单进场。结果大户单进场之后，你不知道为什么，你有时候你不要问太多，结果他跟你说什么，他十月营收创历史新高，所以你要在哪里买，对不对？你再拉回到日线来看，是不是突破长期的下降压力？我压力突破之后的有没有买突破拉回？突破后的拉回上来了，这个就是我告诉各位的嘛。华金买什么？突破后的拉回。所以我说这档标的跟华金很雷同了，形态上面跟它很雷同，就是一样是突破了长期的趋势之后，长期的下降的趋势被突破了嘛，那代表什么？你背后一定有故事啊，拉回找买点。那这个买点呢，跟着大户单进场赚钱了，利凯涨停。所以我说我们操作任何一档标的啊，其实不是跟随着大盘，我看好大盘，所以我们就去任意的去买股票。我看坏大盘，我们就觉得什么都不能买，其实不是这样子。股票说穿了，最后它是在反映它的基本面嘛，只是你要在什么样的条件下去买进你认可的标的，背景很好，成长性够，但问题是位置不对，不要出手。所以最佳时机就是我讲第一个，是否已经趋势被突破，好，突破后拉回的。突破后拉回，大户单又进场，你就进场了，那就买在一个转折波段起涨的个位置，所以利凯就是如此，所以这个我昨天先提醒你了哦，那所以我说过，就是早点来就早点跟着买了，好，那你上周之前没有来，还在看节目，当然你还在等大盘嘛，因为上周之前可能大盘涨势不明显，你可能兴趣缺缺，好，你可能对后市还有担忧，所以你不敢买股票。那到这礼拜，到你看到大盘上来的时候，你想要买股票的时候呢，却在错的时机，可能你又跑去乱追了。其实股票不能这样做，不管怎么样，你要用对的方法、对的时机，找到对的标的进场买进，这样做你绝对可以获利。所以你发现我们的标的今天利凯涨停，可是问题我们为什么赚钱？我们不是在今天买，它涨停启动前我们就先买了，买在大户单进场位置，每一档都是如此，有没有？你看这个台端。你看这台端，11月3号礼拜四跟大户单进场，有没有？昨天就当时的11月2号进场，11月2号跟大户单进场，11月3号呢拉涨停，是不是？买完之后拉涨停，大户单进场之后就上去了，两天两根，几乎3天3根。50张可以赚多少？26万多。100张可以赚53万多，十几块的股票。这一段，所以我说，利凯也好啦，台端也可以啦。重点在哪里？我们都是跟着大户单，买在喷出前，买在涨停之前。各位，他准备跳空上去，准备拉长红大涨，准备亮灯涨停之前的买点出现的时候，你要跟着大户单进场，我们是这样买的，每一档都是如此。所以你发现我们操作其实就是我们自己的节奏，指数你把它看懂了，你知道现在的现况大概是如何，好，但在个股的操作上面呢，你要跟随什么？大户单进场。那任何一档标的你都可以买在什么？准备喷出前，准备未来要亮灯涨停前的准备起涨的转折位置。那你说你说操作起来是不是获利机会就大增？所以买股票有它的一个道理，不是乱买。那如果你要跟着我们操作下一档标的，一档一档公开给你看哦。
一档一档获利的。那新的标的等我通知要进场的时候，我们会通知你，开放给各位试做。要跟着买进下一档标的的，请你电话拨通，来电登记，我们等我通知买进，我们待会再回到节目现场。周一至周五，非凡新闻通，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到十点，股市现场，锁定非凡，掌握未来。我们立足台湾，放眼世界，每个数字的跳动都是金流，人生每一步都是投资决定。与非凡商业台并肩作战，才能看得更远。锁定非凡，掌握未来。非凡商业台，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锁定非凡，掌握未来。非凡商业台，财经第一台。台湾放眼国际，从生活挖掘商机，从食衣住行出发，用最新的思维掌握正确的趋势与方向。我是曾中玉。所以你会发现每一档标的我们的操作的手法都是一样的，好，你要等待你要看到的确认的讯号进来你再出手。所以我说其实有时候你花时间等待绝对值得，为什么？等你看到大户单进场的时候你跟着进场，你看那回头看你买在什么位置，所以你绝对不会是已经涨完了你才跳进去嘛，对不对？你不要等到股票涨完了你才跳进去。24万50张就好，20多块的股票，20多块的股票100张算48万。然后呢，刚刚讲的台端，我说我们带你买这样的标的，买在大户单进场的时候，我们带你买这样的标的，然后你得到了怎样的获利？好，你得到这样的一个幅度的获利，这样一个获利的数字，这样子一段，50张赚26万多，100张赚53万多，然后再请你等待，好，等待大户单进场的确认讯号进场的时候，我们再通知你买下一次操作。你会不会等？你绝对会等。你会不会像这两天每个人都想买股票，你也跳进去乱追乱买乱抢？对不对？今天早上很多人追高追上去，结果呢，追完就是今天高点就下来了。今天有多少档股票早盘见高点的，最后收黑 K 的，留长长上影线的，太多了。所以代表什么？然后你昨天去追涨的人呢，你昨天追的涨的强势股，今天又不涨。所以你昨天追完的，今天短套了，先休息了。今天再追，追完又是见高点又下来，
所以这两天指数连续涨百点以上，连续两天。可是很所有的客户里面啊，这么多投资朋友里面啊，你只要这两天任意去追逐的，这两天追全部都几乎都套，那代表什么？这盘面结构内容里面它是有一些问题的。好，那所以再从加权指数我跟你分析的一个指标的状况来看，它确实存在了一些疑问在里面，一些我们认为不确定的因素在里面，存在的一个随时一根下来向下测支撑的一个疑虑在里面。好，那但是问题是你如果跟着我们这样做呢，根本没那个问题，对不对？买这种位置的股票怎么会失利呢？你跟着大户单进场，哎，怎么会失败？跟着大户单进场就是小赚大赚的问题啦，你懂我意思吗？就是小赚大赚的问题啦，所以你操作上来你的获利是很稳健的，六十几到今天快八十了，六十几跟着大户单进场，今天已经快八十了，涨停板，一张赚两万，十张赚二十万了。再拉到长线日线来看，它就突破了长线的大压力之后，拉回找买点啊。那拉回等待什么？等待大户单进场讯号，你买进就刚刚好就上来了。所以我们做股票它是有一个逻辑的啊，不是你感觉大盘不错就可以去买股票了，没有这回事啊。你买那个标的为什么买？那个位置什么位置？有没有大户单进场？你都要确定的，好不好？啊，那所以如果要跟着买进下一档标的的投资朋友，不要急了，先登记完成来试做，我们会通知你买下一档。我们明天再见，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